国民党的王者马上就在今天要亮出亮剑了吗？整合是不是也马上要启动呢？是整合还是会分裂呢？好，侯友宜听说可能将会发表重要的谈话，展现格局吗？好，这回呢，其实他之前就有说过要团结全台湾，大家都会心连心，走在一块儿，面对所有的挑战。那最强母系看起来整合已经要启动了吗？其实，在5月16号的时候的行程，我们就可以看关心的是，可以看到视察是陈卢大桥改善工程，代表市府受赠设府专车，侯友宜是亲自哦为信众来打饭菜，来表现他这个跟庶民的一个亲近。那现场哇，气氛好热闹，总统好，总统好，大家呢这个呼声不绝于耳。那当然就在今天5月17号，这一场活动也被外界视为是不是首场第一场，可能是侯友宜确定要被这个征召成蓝营的来代表参选国民党2024总统大选的人的之后的首场挺侯大会吗？好，我们先来看看的是新北市民历任这个务队联合的布达大典，席开了88桌，而且呢有上千人来参加，那估计这个场面也是非常的盛大。那当然呢，目前最新市警局方面的一个回应则是说，民防总局本来就每4年就会固定来办一次活动，指挥官当然就是市长侯友宜，当然指挥官当然才会出席，并不是一个造势活动。但也传出将会发表重大谈话来展现领导人的格局吗？包含了国政、外交、内政，好，强项它是内政议题嘛，那在外交等等方面也要来做一个补强。那当然台湾的内部有很多的问题，包含了水电生长、物价通膨、房价高涨，好，这些问题侯友宜又有什么样的想法、什么样的主张、如何解决，大家都在看。那当然现在就传出了蓝营的立委表示说，总统其实需要争取的是过半人民的一个支持，绝对不能够有太偏激的一个走法，太极端的一个走法。同时呢，也有蓝营的立委私底下透露说，他们认为侯友宜国民党的色彩其实没有那么的深，没有那么的强，其实这样反而相对给中间选民更多信任的 feel 啊，信任的感觉。黄阳明时事评论员就分析，民进党呢在2020大选初选的结束，马上意识到民调的落后，必须要团结，接受了蔡赖配之后的8月开始，民调就开始领先国民党。那国民党现在的重点是他能不能够团结，谁只要不团结，谁就是战犯。好，同时呢，他也说，其实国民党三关都要过，国民党才有机会来胜利，而且呢，这也才是国民党一个真正的胜利方程式。到底在今天，好，国民党亮出底牌，推出人选之后，有哪三关？带您来看。按照黄建廷，我觉得有时候黄建廷他会讲实话，他说哦，这个我们有三阶段哦，第一阶段是党内最强武器，所以讲的是侯友宜。第二阶段要整合所谓的泛蓝哦，所以呢，把韩国把郭台铭拉进这个范围里面了。然后呢，现在郭台铭愿意在这个里面奋斗30天，然后呢，最后我们还是征召侯友宜的话，那最后一个阶段不要忘记还有一个阶段，非绿，对，那个非绿联盟更难，难度比郭台铭现在我们不知道郭台铭或者说侯友宜他们这个有没有办法团结，但是还有下一个阶段，在这个每一关都要过，这是国民党的胜利方程式。如果国民党每一关只要有一关卡关，2024基本上就是已经倒了。朱立伦主席他应该非常清楚，很多我现在很多的观众朋友对朱立伦主席没有信心，但是这一次老实说，如果以这个昨天包括他去见了2位，今天又不断的去沟通，如果能够最后达到一个团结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目标的话，朱立伦主席在这一次可能是变成反而是最大的功臣。